因为我饿了。我也饿了，屋里没吃的。看他们个。我晓得了。你去不去？我不去。去不去？外头那么多人，我不去。不去算了。应该接哥哥的。二妹，我给你送伞来了。我要你送伞。我的，我其实我挖好大，你要去你给我挖来。那我来了，看我的，你看我的，让我伞！哎呦，二妹踩我了，快点！你抢哈！快点，你要去个人挖，我的挖好大。够了。你给我背，我知道。啊？背了。快点，落大雨了。你干嘛嘛？我脸上洗子好来的。我可不会洗什么？要你洗，你看你弄来的，你没看到？先把盐鱼煮下子，小盐鱼倒进去，来点白糖，来点糯米粉，好，醒10分钟，等会儿，煮熟捞起来，倒油，来点面包糠，下锅。快点把这拿走，我来了。好，再把洋芋炸下子，炸洋芋好，炸好捞起来。姜蒜、辣子粉用热油淋下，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花椒粉、生抽，把油辣子倒进去。吃饭。不是你不吃的吗？还是说好吃些吧。好吃。Nice。